山歌嘅种类非常嘅多，一般有918条嘅讲法，可见客家山歌仅仅系有千多嘅变化。秋唱多山歌，山歌子平凡就有水口创作歌词嘅特点，很有客家小调，深入地方嘅风味老特色。丰富又精彩的客家山歌，就在当地半夜7点半，山歌唱来闹连连。